Swanny，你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跟 Cassandra 买保险的这个感觉，跟为什么要跟他买保险？我跟他买保险，就是什么都给他保，然后就是我有一个车祸，没有车祸之前都不知道在保什么，可是车祸之后，他第一时间都在帮我，然后就是让我拿到最多的 benefit，然后主要是买保险，我以前是不认为是跟谁买都可以，可是就是因为这次的经验，让我感觉到，你就是要认识这个人，然后就是因为友情，也是因为是，这些可以信任的，就会让你得到最好的 benefit。谢谢谢谢。那你那个印象对华兴保险的这个印象，你的感受是什么？我们给你的那个感觉。我是觉得，我只知道是最便宜最好。这样就可以啊，这样就很好了。所以如果说在将来的话，如果你有朋友、有亲戚你会介绍 Cassandra 介绍华兴保险给你朋友吗？当然啦。我现在也在做这个。哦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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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哦。